当当当当当当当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是好久不见了，这里是新一期的 Regina Knows 啊。最近看到其他的时尚博主都会给大家飞吻啊，给大家拥抱啊。由于我是糙汉子，没有这项技能，但我也想向大家表示我的想念呀，所以我给大家唱一首歌吧。该配合你演出的我，掩饰而不见，别逼一个最爱你的人即兴表演。什么时候我们开始收起了底线，不在意的样子是我最后的表演。哎呀，忘词了。今天呢，没什么槽点，就是想跟大家随便聊一聊我不太喜欢的男生和女生的打扮。有的时候这种打扮这种事情，真的是 personal preference。你可以按照你自己的想法打扮，你就是你，你就是你自己的宇宙，你不用管我喜不喜欢。只要你女朋友、男朋友、你爸、你妈、你身边的朋友、你爱慕的男生、女生喜欢就行，跟我没关系啊。那就从男生开始吧。我没有什么不喜欢的很多点，来太高、太帅、太 gay、太 man、太这太那，挺随意的。主要就是不喜欢别人土。有的时候我真的是个土逼，每天穿着瑜伽裤蛋逼的那种土。但是呢，我对男性要求还高，还不喜欢人家土。我们细说说这个土吧。土呢分两种，有一种土嘛，就是满身都是名牌，莫名其妙就是透露出土气的，他年纪小，涉世未深，不谙世事，没有看过时代浮华，没有看过繁花落尽，他就是觉得可能有一些衣服很火，他也就盲目跟风着穿，他内心没有一个准确的 sense， 就是说这个衣服到底适不适合你，或者是不是好看。比如说我举几个例子吧，很多人最近觉得那个 Off White 很火，就是大家应该有知道这个牌子吧，如果不知道我会放一个图片在这里，背后写着大的 Off White 这种字，然后一个像小时候用修正液写的方块一样画在衣服，然后里面有很多画的斜线。有一些人呢就穿衬衣，有一些人呢就穿那种 T 恤，有一些人呢就穿那个衣服外套，更有甚者我在街上看到的小男生上衣外套，我都勾不进来了，和裤子一起穿，然后裤子上的当前有一块那个修正液的那个 off white 的标记。最初出的时候嘛，我也觉得挺潮的，但是穿的人太多，烂了大街就土。你说什么东西烂大街了不土？人人穿，你也不管真的好不好看就不行呀。或者呢，有一些知名品牌像 Givenchy 吧，纪梵希狗头衫、星星衫、星星 polo 衫也是天天穿，人人穿，印刷版、刺绣版、涂鸦版。有一些人又矮又胖，满脸痘不浇头发也穿。有一些人又高又帅，里面搭着高领毛衣也穿。有一些人呢下面搭着工装裤也穿，有些人下面搭着牛仔裤也穿。你能搭好当然是潮男，搭不好你真的考虑一下。穿衣服有的时候穿的好不好看吧，跟你个人的状态有关。如果说你很胖或者很黑的话，那你得先护肤先减肥，太落入这种凡夫俗子的潮流里那也是不行的呀。你要先提高你的品味。如果说你不懂你需要什么样的衣服的话，哇，再举另外一个例子，我说的都是我自己的感觉。 GZ 的 sneaker 最开始的时候真的是潮啊，到现在大把人穿，然后出了各种各样的颜色，红色的、 velvet 蛇皮的、豹纹的，不是人人都好看。身边就有那些朋友，我靠，真的是就觉得 GZ 是时尚界的第一宠儿，穿上了以后你就到了时尚的风口浪尖，是时尚的弄潮儿。只要那个鞋一打折，稍微往货架上一放，有没有它的 size 他都要试一下呀。高端土、内涵土，说内涵也不内涵吧，你能看到。如果被我说到的话，我对品牌以及个人都没有什么不好的感觉或者冲击，大家千万别骂我。这就是我说的第一种。第二种土呢，那就是真的土，那就是少年闰土的那种土。就比如说他就穿，你知道小时候那种校服布料，或者小时候穿那些运动裤那种刺啦刺啦刺啦的那种磨来磨去的布料，很土那种篮球短裤过小腿，旁边还有那些收缩紧口松口那种，上面吊嘎吊到这里来，恨不得露出奶来的。不弄头发就是高起来飞起来，没有打理，不是我们说那种时髦圆寸，或者就吊起来塌到的眼睛下面的刘海窝到那边这边，更甚者还油，这是对自己个人不修边幅不打理的那种。或者说你穿背心双肩包，然后再戴一个墨镜薄啊，操，这真的是听掉。或者金丝边眼镜配上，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 picture 到我那个概念，这都是那种对自己不打理，不知道自己需要什么的那种。有些人他可能就是金丝边眼镜配西装去上班，在背在金融街在华尔街，西裤剪裁到恰到好处的分寸，然后下面露出来你的 happy socks， 那也是很帅的啦。我觉得其实吧，男生穿衣服不在于你穿的多贵或者多潮，而是在适不适合你，是不是干净整洁，是不是跟你的风格搭嘎，是不是跟你今天
出行的目的搭嘎，是不是跟你今天出现的场所搭嘎，是不是跟你个人那种内在的那种气质和风格搭嘎。你再假装随意，或者假装高大上，或者假装金碧辉煌，在你自己眼里你是一个布灵布灵的天神，你是太阳神，在别人眼里你可能是个超级赛亚人哦。这个世界上存在一种男性生物，穿一件简单的白 T 恤，整整洁洁，就让你觉得很舒服，就是那些小时候那些脑残小说里那种身上有阳光的味道，睫毛决定脸上四分之一明暗的那种描述，是不是真的有这种人存在？男生呢基本上就是这样。我们说说女生的一种土嘛，就也是有前途的一类，是酷炫的街头风，比如说 Stella McCartney 的那种厚底鞋，带星星版不带星星版，黑色版、银色版、白色版、红色版，人手一双也就算了，那个鞋其实被网红穿起来的时候我觉得是挺好看的。大家最常见的做法就是亮皮裤配 Crom Hearts 上衣或者 Kenzo 的上衣，其实这就挺土，更有甚至拿丝袜的，我也是醉了。黑丝不是，它是街头风，都侮辱了街头风好吗？有一些人可能又瘦又高，看起来还和谐一点，但这个鞋嘛，因为它本身底就他妈巴掌厚，万一你真的很矮，穿这个鞋你觉得你能增高？其实啊姑娘们，适得其反，站起来还是到别人的肩膀下面，跳起来打到人家膝盖，一个大木桩子在下面，上面两节萝卜腿，不是火就是每个人穿都好看呀，跟男生那边是同理，不堪入目，土到爆炸。另外一种名媛风，跟 Manolo Blahnik 的钻扣高跟鞋或者平底鞋尖头的那个， Roger River 的那个也是钻扣的那种平底鞋，也好看了，超女人，太多姑娘穿那个，或配黑丝，或露大白腿，穿一个名媛小裙子，上面有蝴蝶结各种装饰啊，蕾丝装饰啊，带着流苏的独角兽一样那种感觉的。其实有的时候呢，避开这些太网红太多人穿的烂街款，然后走自己的风格，你要领导潮流，这才是潮流的最高境界。 Once again 也没有差了，只要你男朋友喜欢，你老公喜欢，你爸爸妈妈喜欢，你身边的闺蜜喜欢，尽管的穿，大胆的穿，妹妹你大胆的向前走啊，别回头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女生的下一种土呢，就也是乡村，就是把手拿出来啊，不然说话不方便。比如说我曾经在街上见过一个小姑娘背着一个蓝色的小漆皮包，身上是红的，并且有西瓜籽的样子，然后下摆是绿色的那种西瓜皮模样的西瓜裙，黑人问号脸，就是那种很土小这种衣服啊，衣服上有个小娃娃呀，那边有个小猫呀，这边有一个小美人鱼呀，小时候买的那种小可爱衣服，或者地摊上买的那种衣服那种质感。如果你真的还小啊，五六岁七八岁上小学啊，叔叔阿姨那种时候的那种，那你身上有小娃娃，有小熊，有小可爱，有小贝壳，有小鸡小鸭，我都不管，真的就是你那个年代该干的事儿。或者说你已经长大了，应该把自己衣服搭配好，该配靴子配靴子，该配毛衣配毛衣，该配蕾丝配蕾丝，该配珍珠配珍珠。女孩子嘛，精致大方，得体温柔，活泼开朗，差点想说助人为乐，给别人最舒服的姿态，你就绝对是最美的啦。好了，以上呢就是今天的 Regina Notes， 还是个人意见仅供参考。如果大家喜欢今天的 video 呢，就请在下面给我点个赞。如果你还没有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 的话呢，麻烦你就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， 这样子下次如果说我更新新的 video 的话，你就可以收到提醒，然后第一时间来观看并且跟我互动啦。谢谢你们一直以来都支持我在这里听我瞎逼逼，希望你们一直都跟我在一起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